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愤怒的蜜蜂。甜呀！胖嘟嘟，你在干什么？麦嘟嘟、乐嘟嘟，你们来得正好，这儿有好吃的蜂蜜。哇！麦嘟嘟，你快点，我要坚持不住了。吃一下，我马上就碰到了。成功了！好多蜜蜂！快跑！救命啊！来了，皮皮小心！啊，不好！呼叫指挥中心！安琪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了虎克星虎，城市里飞来了许多蜜蜂，请求帮助。好的，别担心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火箭赛车旋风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巨无霸大货车斑斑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把蜜蜂引开吧，没问题。一起吹蜜蜂，让蜜蜂跟我们来到安全地方。一起捉蜜蜂，把蜜蜂圈困住，别让它们飞走。这些小家伙们好像不太听话。哟，我被困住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有了，蜜蜂最喜欢花了。斑斑，我来救你。小花香香香，蜜蜂好喜欢。来追我吧，来呀，跑呀跑呀跑，跑呀跑呀跑，加速向前跑。左边嗡嗡嗡，右边嗡嗡嗡，蜜蜂越来越多，太多了，旋风快过来。引擎轰隆隆，大车轮转呀转，突然改变方向。车门快关上，我肚子嗡嗡嗡，哟吼，任务成功。不会是蜜蜂又来了吧？快跑！啊！爱美的垃圾车。别害怕，让我
让我们一起召唤超级汽车帮忙吧。哎呀，是什么味道呀？实在太臭了。让你们知道我的厉害。老鸡怪来喽，老鸡怪来喽，我们是脏兮兮的垃圾怪，污染环境我们最厉害，西瓜皮、塑料袋、包装纸、废电池、易拉罐、果核、骨头，哈哈哈哈哈哈，都是我最爱。是时候消灭你们了，超级垃圾车出动。垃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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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让我来消灭你，我是爱美的垃圾车，最讨厌脏兮兮。脏兮兮实在太脏了。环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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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垃圾要分类。又怎么分类？大垃圾、湿垃圾、有害垃圾、可回收垃圾。这没什么，希望你们别再乱扔垃圾了。还有，垃圾记得要分类哦。嗯，垃圾分类。你喜欢绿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。超级垃圾车。博物馆风波。我们来玩轮流扮演霸王龙的游戏吧。好呀好呀。可怕的霸王龙要来抓你们啦。我们好害怕呀。快跑呀。我来啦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在博物馆里不要追逐打闹。麦多多，你不是最厉害的霸王龙吗？怎么摔倒了？霸王龙生气了，我要把你抓住。霸王龙来了！要走了！救命啊！不好，我们闯大祸了！怎么办？好可怕呀！好疼呀，救救我。也救救我。看来我需要支援，呼叫指挥中心。安琪，有什么事吗？我正在博物馆里，这里发生了事故，你们看。别担心，没有什么事情是解决不了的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大力士吊车阿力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七彩搅拌车瑞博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哎呀呀，博物馆里乱糟糟，糟糟！哎呀呀，恐龙化石不见了，全碎了！哎呀呀，所有雕像都倒下！哎呀呀，我们快点行动吧！嘿呦嘿，
伸出我的长手臂，有力气，嘿呦嘿，大大石块吊起来，嘿呦嘿，恐龙化石照一照，嘿呦嘿，一块一块搭建好，完成了。哇哦，霸王龙又出现了，可是雕像怎么办？看我的魔术表演吧。变呀变，大大滚筒转呀转，转呀转，变呀变，七彩水泥变出来，好漂亮。变呀变，小小裂缝修不好，变呀变，变回原来的模样。哇，好神奇。我来啦，张开翅膀飞，受伤疼痛别害怕，别害怕，我来啦，发射光火治疗你，我来啦，统统全都消失吧。耶，太棒啦！现在让我们一起帮忙把博物馆变回原来的样子。好的。呼啦啦呼啦啦，恐龙化石放在哪，呼啦啦呼啦啦，快点快点放中间，呼啦啦呼啦啦，雕像放在哪，呼啦啦呼啦啦，快点快点放旁边，呼啦啦呼啦啦，超级汽车有办法，呼啦啦呼啦啦，一起一起回来啦。贪吃的货车，我们该怎么搬到新家去呢？阿布，你需要帮忙吗？我们要搬家，可是东西太多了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好多啊，可惜我数不完了。对了，让我们的超级汽车来帮忙吧。嗨，你们找我是有什么好吃的吗？大箱子，小箱子，鸭箱子，棒箱子，嘿嘿嘿，重箱子，棒棒棒棒棒棒，我们要到哪里去？棒棒棒棒棒棒，谁能搬动我们呀？我很大，我很小，我很高，我很胖。行动，行动！上！上！
快上来！嘿嘿嘿，要发财了！嗯，这里发生什么事了？哥哥，你看，是小偷在偷东西。可不能让他们跑了。对，一定要把他们抓住。让我们召唤超级汽车。超级汽车出动！小偷三兄弟半夜偷东西，爬上又爬下，没有人注意，钻石珠宝和金币全部装到口袋里。你们快包围了，是警车，快跑！等等我，正义的警车，城市守护者，谁在做坏事，把他抓起来。嘀咕嘀咕，我来了，小偷小偷，别想逃。完了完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飞逃跑！跑！啊，不好了，小偷不见了！这里太黑了，什么都看不清，怎么抓小偷啊？小偷实在是太狡猾了，不过我们是不会放弃的。没错，我们要保护大家。超级汽车升级，超雷达警车，警车有雷达，像很多眼睛，黑夜不用怕，也能看得清。无论小偷人在哪，我一定会找到他。看你往哪逃！那还有一个小偷，站住，不许跑！小偷跑得快，向左又向右，警车要加速。向前追追追，瞄准目标快发射，小偷抓住他！嘿嘿，这回你跑不掉了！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雨天派对，我们就在这里开始今天的野餐派对吧。好耶！看我带了什么？哇，一张好漂亮的野餐布呀！你们带了什么呀？当当当当，我带了一把大大的遮阳伞。我带了最最最好玩的飞行棋，有人想一起玩吗？哇，我想玩！我带了好看的漫画书，可以跟你交换哦。我也想玩。好呀，没问题。对了，皮皮，你带了什么呀？我带了好多好吃的，你们看。
哇！皮皮，为什么都是空的呀？是不是都被你吃光了？我记得我只吃了一点点呀，这怎么会这样呢？没有零食，我们的野餐派对就不完美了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我有办法。召唤超级汽车。百变美食车，美食车来了，想吃什么快告诉我吧。请你听我说，说吧说吧，快说一说。巧克力糖果，棉花糖云朵，甜甜蜜蜜我喜欢。果冻小布丁，脆脆小饼干，越吃越多越开心。菠萝小草莓，香香哈密瓜，哦，水果越多越好。我们的野餐派对终于可以开始了，太好了！我要开灯了。我的棉花糖坏了。呀，下雨了，大家快过来！哎，我们的野餐派对又办不成了。有我在，雨天也能举行野餐派对呀。啊，对了。我们可以升级美食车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梦幻美食车，一起继续野餐派对吧。我就可以敞开肚皮吃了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慢吞吞的洒水车。今天好热呀，吃冰淇淋最凉快了。哦，是谁呀？不好了，怎么了？救救小花小草们！啊，糟糕！我们需要超级汽车帮忙。哥哥，快点！
哎呀，洒水车爷爷，快醒醒！不好意思，天气太热了，容易犯困。可我们需要您的帮忙。没问题。超级洒水车出动。哗啦啦，哗啦啦，慢吞吞的洒水车，哗啦啦，哗啦啦，马路好像在冒烟。呵呵，降降温吧。灰尘灰尘飞满天，小花小花被晒干，大家快来喝水吧，超级洒水车来啦。喝水啦。洒水车跑得慢，浇花草冲马路，它边走边唱，哆来咪咪来哆，唱着歌儿满街跑。洒水车喷水来，一路走一路喷，花儿在欢呼，小水滴在跳舞，哗啦啦啦下雨啦。洒水车骑得走，骑得走，满街跑，背着淡水箱，冲灰尘散热气，空气天天好清新。哇！小心，要洒水喽！哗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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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看，是彩虹！洒水车爷爷好厉害呀、谢谢您，洒水车爷爷。你喜欢紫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！超级洒水车，运动会风波。哈哈，运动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我的任务就是把运动员安全送达现场。嗨，优秀的运动员们，快上车吧。这辆车能装得下我们吗？不就三只小猴子吗？装得下，快上来吧。真的装得下我们了？这看来我得请个帮手了。哇，今年的运动会看起来好热闹呀，真让人期待。我还学了一套啦啦队加油操哦。加油加油加油。是谁带来的电话？贝勒虎、开心虎，我需要你们的帮忙。猴子运动员太多了，我的车子坐不下了。哎呀，别急。没问题，朱大叔，我们马上就来。召唤超级汽车。准时的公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
准时的公交车，嘟嘟嘟嘟出发啦，车厢大，座位多，快速安全不犯错，快上车吧，别着急别拥挤，乘客多也没问题，找位置快坐好，穿上车门就出发，端好扶手小心转弯，大大车轮转呀转呀，我又转用公交车道，不同堵车跑得快呀，我是准时的公交车，公交车呀开得稳，公交车呀很准时，公交车呀谢谢你送我到达目的地，下车请注意安全我们也需要超级公交车，来啦，嘿，我们在这，快上来吧，哦，不行，又不行，还是不行，哦，看来我们上不去了，可是比赛就快开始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，我有办法了，超级汽车升级，最强形态，双层公交车，都上来吧，这回肯定没问题。高度，高高高，空间，大大大，乘客，一二三，坐稳，出发啦！嘟嘟嘟，双层公交，转转车轮向前跑，乘客个头高又大。担心我能装得下，真舒服，双层公交，速度快又跑得稳，路上风景特别好，开开心心就到了，我开开心心就到了，终点站到了，请乘客们有序下车，哦，谢谢你超级公交车，不客气，比赛要加油哦，超级汽车升级，顽皮的碰碰车。天气真不错。妮娜姐姐，妮娜姐姐，我们终于见到你了。你们是谁啊？我们是你妈妈的爸爸的姐姐的儿子家的孩子。就是你的表弟了。我知道了，是小碰碰们。你们怎么来了？爸爸妈妈出远门了，他们说请你照顾我们。你没收到信吗？信？忘记看了。没关系，这是你们第一次出门。我先带你们去转转吧。好耶！妮娜观光团，出发！公园马上就到了。可是我不想去公园，我想看大鲸鱼，我想看流星雨，我想玩捉迷藏。好主意，就玩捉迷藏。怎么了？我妈妈的爸爸的姐姐的儿子家的孩子不见了。谁？就是我的表弟碰碰小车们，他们那么弱小，那么无助，
现在一定在街上饿着肚子流着眼泪瑟瑟发抖吧。妮娜，你先别说了，我们得抓紧时间找到他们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跳跳出租车，妮娜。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过界赛车，旋风。超级汽车出动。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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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撞来撞去真有趣，我最喜欢热情拥抱，我是碰碰车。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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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家一起冲一走，大街小巷转呀转呀，就像游乐场。危险危险危险，街道上不能玩耍，不能玩耍，碰碰车们快停下，快停下，跟我回家吧。交给我们吧！不滴不滴不滴，开启雷达照一照，向右转弯发现目标，游戏结束啦！轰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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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引擎加速向前跑，冲呀冲呀，挡住你们全部都停下！哎呦，好晕啊！你们不能在街上玩。要遵守交通规则。什么规则？我来告诉你们。红灯停下，绿灯行，不要着急，等一等。前后距离要注意，要注意。排成一队，别拥挤，别拥挤。路上危险，不乱跑，注意安全。走在自己的车道，这就对了。交通规则要记牢，这样才是好宝宝。碰碰好难受，这个吗？嘿，我有个主意。雷克警长的主意真不错，果然还是游乐场最适合你们。好好好。